什么呢？我听不清。哎，你是不是看我带着花环，把我当成你的新娘了？那是我打着鼾梦见你像一个拱桥，一盆盆花啊，就是那桥栏。哎，你没有嘴，你怎么会说话？你们人有那么大的嘴，却不说实话，说瞎话、胡话，说别人坏话。我来了还编我的瞎话。哎呀，我们不就是给你起个名字病毒吗？还猜你是从哪儿来的，还想让你赶快去滚回家。我们病毒没有细胞，你们人有细胞，但是嘴巴脏，说胡话，还骂人。我来了，让你们戴口罩，少说话，说实话。我们哪句是瞎话呀？哟，这事儿嘛，要问造你们的上帝去吧。你那么小，为什么破坏力那么大？几十天的功夫传给了上百万人，死了好几万，你们还专吃人家的肺，把人活活的憋死，你们心狠手辣。大和小不是你们人类来测量的，知道吧？原子小，爆炸威力那么大，死几万不多。你看看老天爷撒的瘟疫，死了那么多人，你们人类生养众多，却不听话。哎，你那么小，还没芝麻大，可是你把世界都给闹慌了。记住了，不要用眼睛来看大小，丈量大小的尺子在你们的良心里。昧着良心都是错看、瞎猜、说胡话。哎，你没有嘴，可是会说话，说的好像也有点理。那你为什么封城让我们宅在家？春天我们要赏春度假。哎呦，你们呀，忙得浑身都是病，还要买什么保健品？何必呢？我来了，你们休息宅在家，什么都好了。人都恨死你了，不能出去上饭店吃饭，馋死了。家人也不能相聚，推一杯换盏。哎，你能不能变一下传播的方式，让我们聚一聚呀？啊！派我来，就是因为你们每天胡吃海塞，糖尿病、血压高，心脏都坏了。还吃耶和华不让吃的野生动物，狗熊的蹄子，鲨鱼的翅，活着的蝙蝠烤着吃。再不悔改，下次我来给你们戴上狗脚嘴，堵上你们的馋嘴巴。你们没有嘴，你们却吃人的肺，还在人的肺里生小娃。你们灭我没办法，我不属于你们的管辖。我虽然和你都住在地球家，你们吃药能死也能活，我没有细胞，不吃药，生娃一打又一打。酒精杀死你，肥皂把你洗刷。我们戴着口罩和手套，看你还能往哪儿溜达。人和动物的身体都是我的床榻，你喘口气儿的功夫，我就坐着飞机撒了呀。你的肺是我最好的家，有吃有喝生小娃。你不听话，我知道了，就马上出发。地球那么大，好多动物都有肺，你赶紧搬搬家。我来了，封村、封路、封国界，
飞机停了，你们也不能到处打仗欺负人，你们干脆各回各家，各找各妈。不能运输，生产都停了，世界怎么运行啊？车不开，轮船停了，石油卖不出去，那些靠着石油生活的国家可怎么办呢？你们呐，还不如我没有大脑的新冠明白呢。你们有钱乘游轮、坐飞机，上个厕所都打的。没你们的时候，上帝给你们留的那些家底儿啊，都被你们糟光了。上帝呀，只好派我来管教一下，要是不长记性，我变着法儿的还得来呢。哎呀，你什么时候走啊？地球都好像不转了，再用不了半年就会死寂一片，上帝造的人可就玩完了。我和你们一样，都是上帝在地球造，地球也是我的家。你们穿着花衣动物皮，我也经常换换装，跟你们玩捉捉迷藏，过家家。等你们少吃多睡，身体好，陪陪孩子，看看爸妈，反省悔改。我的任务完成后，接到旨意，我回家。哎呀，你可别再来了！哎呀。